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。谁对于平凡的不算英雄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崩溃的梦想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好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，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谢谢我大姑，谢谢我大姑的两年同心卡。早上好，兄弟们。OK 接杯热水。哦，着了着了，我大锅陷进去了。开播提醒发了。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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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，谢谢，谢谢我大姑，谢谢我大姑的山水初逢。对哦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
滴滴滴滴。是你吧谢谢陈哥，谢谢陈哥的四年粉丝卡。对对对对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你的碗儿对对对对，安全感真拿过几道关，爬过几道坎儿，梦里醒来是平凡。对对对对，点错了。我操！听错了，哎，怎么又进到这个队伍了？早上好像没有队伍，得得得得。没有队伍，我靠！找个队伍打一把吧，我看能不能找个四五星的队友，能活到决赛圈的那种。打吗？打吗？打打打打打，来来。啊！大早上他妈找了15分钟，他妈愣是找不到人，服了。要打吗？将就吧，好吧，好兄弟，不要那么挑了，咱们将就开，没有人。再等一个，再等一个。我很将就的，我操！你随便来个7KD，我跟你打了。这兄弟挺猛啊，这兄弟昨天掉213分，掉了啥？200多分？213，213。我操，你怎么掉的？掉那么多？你看我战机开着的，一直掉，一直掉，一直掉，掉了又加，掉了又加，掉了又加，这么惨的吗？对。23 15 27 47，你也看得腻了。我操，昨晚是真的，是不是有一把找车还被干了？没有，不是找车被干，没有一把是找车被干的，都是一般在那排到不同地方出来就是。谢谢猪馅饺子，谢谢猪馅饺子的烟花飞机，谢谢我大姑的7年紫水晶卡，谢谢我大姑。我加你，我加你，我拉你，我拉你。什么情况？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加我什么？然后咋了？
好，拜拜。真的，但凡有个 G 科技的火力，那个车百分之百炸。开吧，开吧，好兄弟们。你会咬我和姐姐的手。哈哈哈哈。我去睡觉。我要熬太久了，心里受伤。睡吧。好的，拜拜，再见。这也是我的，真的他妈两个演员。这也是个大猛男啊！这个各种的搭配，我都跟你讲了，周末就不能打，我告诉你。不是一个他妈的落地白给、这个，一个他妈的决赛圈跑去点空投。其实不是我他妈的，我他妈两天真你妈的钱，这把你不给我送两个人机，我都我他妈两天没打游戏，我他妈望着屏幕，我都他妈不习惯，你知道吗？赶紧打我团进。这把你给我让两个人机，这个雷小翻蛋要给我让八个，让七个人机，哎、你他妈去死吧！这个是挺猛的，你们两个加起来九个人机。我的人证刚走，这个、啊、对对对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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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啊，对对对。对吧？你们带我躺，带我躺。哎，我昨天掉两把一直在的，你这个算个屁呀、啊！你能不能带我躺两把？就是说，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！谢谢我大姑的两年蓝水晶卡和紫水晶卡，谢谢我大姑。我都说近点来人了，我一看我没开麦。对呀，水晶，你看这个这嗓子掉十六分，我昨天他妈我掉一把大分，他笑得最开心，笑得他妈贼开心，我操！不等我，不要自己开，不等我，得大分了呗，干杯！我妈逼的，这把不让你掉个五十分。行行，落地落地落地直接进，好吧，落地我直接。十一级群怎么进？你随便私聊一个在十一级群里面的人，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他拉你也行。各位特种兵，请准备。但前提是你得把你的粉丝牌截图发一下哦。你这冰雪啊，冰雪也能打呀。冰雪打完去楼四层。这一把我要让你落地了，去后面，我说真的，后面三队、四队、五队、六队、七队、八队加王八队。操！我点到取消跟随了，凭啥呀？他没去后面一会儿。哎、啊，你们去没去啊？你们去哪里、啊？那我去大仓了。三仓吧，去三仓吧。三仓有人拿了。我操，四个人一个他。他妈的落地网啊！给我把枪呀、啊！给我呀！给把枪啊！给子弹捡走。来来来，地上我丢一把 UMP， 不 UZI。把隔壁看了，把隔壁看了。在地上，地上一把 SKS。隔壁看了，我需要武器。我他妈甲都没有，我操。我也没有甲。算了，一起干吧。两个人，往后走的。倒两个，倒两个。对面三个倒一个。做梦没掉分。要不去打上面？然后打前面的，快来！打前面。我要跟他拉死出去。OK 啊。我看一边走一边丢东西，这啥的？神经病。啊，你身上有人吗？我不知道，然后没有，没找过。我打开，等一下。好长，直接打。
杀伤是吧？哎，我们也第一时间搭枪。哎、玩你妈了个逼的，比你的菜场。急了，兄弟好暴躁啊！兄弟，人都被简单。等一下，上面的稻草有人要等一下。啥也没有，没有人。生气啊，豹子！哎，你还真气了！完了！干嘛？那是傻逼，他人都被谁抢了？没有，他被里面这个人补了吧？被我刚才打倒这个人补了。他气啥呀？我操！我们不都才杀这几个吗？我他妈才杀两个啊，你杀一个呀、啊！我他妈杀，我杀一个。他们都才杀三个呀、啊，两个人，怕啥呀、啊？好兄弟，上头了。脾气不好呀、啊？对，不要这样。给你让人机，哎，别生气了，让人机给你让。哪里打我呀？上面好像是说说，前方有危险。桥上有人啊！桥上有人，在哪里、啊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他妈的，在顶上有人啊！我家在顶上。桥上到了。这个石头。前方有危险。拉过来，小心啊！这个，这他妈给我扫残了、哦！我操，他吃了老朋友啊！我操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？干啥呢？应该跳河里面了。暴走他妈真暴走了！谢谢力哥，谢谢力哥的年兽大火箭，谢谢力哥。我打到那个人抢到他的头。哎呀，心态咋这样啊！我他妈昨天掉了213分，我都没说啥。谢谢力哥的年兽大火箭。那丝毫不玩了，哼，人头被别人抢了，他不是，他人头被别人补了，然后他生气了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标的那个大仓吧，应该。前方有危险，那大厂里面还有啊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不要得石头，我不要得石头，海边石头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
谢谢咪咪，谢咪咪的五年粉丝卡，谢谢。我被飞机卡住了，我操！他他妈人头好像被对面的抢了一个还是两个、啊，然后他他妈就生气了，是雷了，他妈自己就淹死去了，我操，无语了。就一个吧，两个吧，两个好像是两个吗？他打第一个打的那个被补了，然后大仓里那个又被我打死那个给补了。他是你朋友吗？对呀，一起帮我一起冲分的。他今天早上就叫我起来了，八点十分就给我打电话，然后我在睡觉，然后我十点刚说我醒了，我说我洗漱五分钟，他说他开了，嗯，他就跟这个三号打了，掉了十六分。那估计是全两把掉分了，然后这一把又被抢人头了。心态崩了，不是两个人头啊！哎呀，我他妈不对！哎呀，崩啥呀？哎呀，我操！怪你，还演他，演他干嘛？我演个屁！我他妈两天没打游戏了，我操！他妈天天打牌，人都打麻了，我操！他是你朋友吗？你认识他吗？嗯。那你还演他？可怕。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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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谢谢非常可爱的男孩子送的半卡。啊，咪咪刚才是九张卡吗？我操，这么离谱！啊，谢谢谢谢咪咪的九张粉丝卡。冰雪啊，唯一点坏处就是没有车，你从里面打完出来得跑好远才能找到车，我估计这边的车都开走了。对啊，我他妈吓一跳，我操，我赶紧就删除了刚刚。车吧，有雷啊！马路上有雷。是哪里啊？好，打连锁。妈的，跟个小孩子一样啊！来来上车，你让我去打那个，他一个人打半天了。啊！我的三头三甲，我操，兄弟过分了！哎，我操！我哥，我他哥打了半天，你们坐收渔翁之利。过分了啊！过分了，过分了！给你个三倍，给你个三倍。那包里不是一个六倍吗？没拿。哦，操！还浪费了我四个零。他退化了，成三倍了。啊，这暴走他妈心态不行啊！干啥呀？真的服了。这他哥的很烦，要是
要是这个四号的物资被抢的话，右边让摩托车右边，他又退了，他动了，又要自雷了。这车库估计吃光，这里我去接他吧。自雷了，自雷了，不玩了，操！别他妈也敢！分儿还是要上的。我来搞我心态是吧？嗯。不战神不随便打的吗？不可能有人看见，这太快了！我他妈，我还没有那个屏幕，还没划走，我直接就先删掉了。但是你他妈删的是真的快，我靠！六六六六六。对呀、啊，他可能心态崩了。我昨晚他妈掉213，我都没咋样。这个人太……你在跟谁说话呀？我在跟你们讲话，我说他没在打，我在离线，谁这样？气死他！之前不一定杀对面，哎，我以为你们过桥呢。哎，又被那蹦子开了蹦子吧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就在这里，就在这里，分子就在这里。中国开了这个。不知道，他好像在那里自言自语。哎，前面放了好多 K， 哎，快来！哇操，大乱斗！直接先上枪抽个法。是啊。前方有危险。你是真自信啊，这怎么秒掉啊？其他还在打架，我打个药，我打个药等。头顶一个，好了，干了 ，nice， 楼顶都死了，不是一队的，真是的，是一队的，不是、哎、不是，我这刚补的，还有，拍一下三号，你别丢火呀，我操，没人卡楼梯呀。烧到了，烧死了，死完了。我靠，你咋知道他在这里呀？我
我开了，开了。我他妈在招募队友，我看谁都像挂我。我他妈的再封一次就 一年了。我还他妈刷对面呢，这圈开龙吧，来吧，上龙吧，一起，不一起，不一起。我记得有两个龙啊。你开龙过去，你开龙过去看，有没有人堵墙？快上车二号，直接去。谢谢力哥的新春银福车，还有团圆摩天轮和烟花大飞机，谢谢力哥，大气，感谢力哥的团圆摩天轮和烟花飞机。你去看，我等二号过来。你也开龙啊，二号。对呀，我还有闪包呢。没看到人，那咱赌呗。哎，你这里马路上有人，马路上有个人在跑。我他妈撞死你！人机，补枪，来，别进去啊！我撞一下。进去没用。进去没意思，这个好玩，这个他妈的傻逼，服了！那个刚刚那个人很猛的，新疆榜一。是的，心态不好。好玩。别玩。我的蓝手板呢？我的蓝手板呢？这孙悟空是真的丑啊！妈的，孙悟空开个金马杀，追着奥特曼打。走了。还有没有傻逼要过桥？哎，有人开船。昨天那个妹子又给我发微信了，要和她玩吗？我操！有个小小的船开过来了，刚刚防区可能有人，三号那里。谢谢迪仔，谢谢迪仔的水星大飞机，谢谢迪仔。上上看看。我去看，我感觉在海边石头。等一下有没有吗？没人。没有人。哈哈呀！那我们去顶上。跟我，我这里。OK 啊。哪里啊？标个点，快。左边，海边上。前方有危险。那边有。正前方。就这儿。我操！我楼梯了。
我都不知道人在哪里，我靠，怎么这里趴着一个？Nice， 这烟。我操！完美的测过了你。这个祝福是不是？我这里有物资。削了一点啊。不知道啊。我感觉他回血变少，比较慢。平平恩许，平平。五楼失效了，哎呀，我操，早知道不下车了。我操！加大分！那下一把和那个妹妹玩。三点哇，这个有点离谱，我没看懂，小心啊！没事没事。啊，我操，刚才那个雷都没炸到吗？我感在哪里啊？我都不知道。脚底下。我脚下扔低抛雷啊！炸倒了，炸倒一个，顶单啊！还有，往里再走。哎呀，别下！我丢雷了！哎呀，别下！我操，你往哪丢啊？你都死了！我往二号甲这丢。前方有危险！防区吗？哦，那里。又打一个。两个石头打两石可以顶。前方有危险，在夜里，在夜里。石头边还有。对，在夜里。丢雷了，我丢雷了。哎呦，还有一个，有自救器，他们有自救器，给他补了。别打了，要打到车了。OK 啊，有点懵啊，打进去不知道人在哪儿，已经倒了几次了，倒两次了，二倒了。你说还有一个人在哪里？我操，我是看都没看到。来，一个人在海边，在我这，我们脚下。这笔好像摔倒了，前方有危险，脚下，妈的摔死，好像是这笔，没有啊，都堵倒了，这个笔，有一个，堵死一个，哎，还有自救器，有一个人，堵里的有自救器。没有，那个毒里面那个毒死了，已经还剩最后一个了。不是刚刚剩六个，然后毒了两个。没有，你打死一个，毒死一个。对，好像有一个要进来了，进来了，站一下。进来在哪里啊？我怎么知道？除非在海边。被溜了，
海底吧，感觉。毒死了，在毒里面坑毒呢，哼，离谱，20分。要不要我拉个妹子来玩？好兄弟们，你们要不要妹妹？无所谓啊，我看一下不得还打不打，那我拉他，他给我拒绝，我操那傻逼。那我拉个妹妹，这妹妹可好玩呢，我跟你们讲。谢谢，谢谢迪仔，谢谢迪仔的蓝水星塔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。谢谢迪仔的两个克拉马车，谢谢。不要现在迪仔男的啊，不然我对象看见了会生气。我这是男，他是男性角色。我知道呀，他妈的，我对象看得出来的。每次他说这是不是个女的，我说不是啊，这不男的吗？可以可以，大哥。来开始开始。等一下，我到底他咋样？你咋了？我本来想今天啊上个十一星号，然后跟你打能有点牌面，都是金的。来，你去换十一星号来。然后。怒掉200分，马上就十一星了，然后别人演我。我看一下暴走他妈掉多少分，掉了39分。哎妈呀，这小子啊！稳住心态呀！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怎么有回音啊？加油，特种兵！我昨天都哭了。你掉多少分啊？昨天我掉213，他好像也掉了100多吧。我掉213，掉分不挺正常吗？一百，我看见啊，100，我是10星33加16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49，掉了140多分。我十星50分了，然后就掉了。然后你知道吗？那个人还给我气哭了。你知道他怎么？他就说啊，就在那一边笑，你知道吗？一边笑一边说三把，你知道吗？一边笑一边说啊，我的，哎呀，我都说了是我的。然后我都急了，你知道吗？什么那么恶心啊！我操，他还跟他笑，你知道吗？我说大哥。因为每次都是他演，然后他就是无脑干拉，你懂吗？我以前一模一样，哎呀，这给我气的，我是终于知道我以前有多么气，我这哪能那么打呀？我靠，真无语。然后一说，哎，我不都说了是我的吗？还要怎么样的啥的？然后我说大哥，我说你一句我的，然后完以后你演我三把，然后我一天白费，我白打了，我说我容易吗？然后他。但是，哎，我都说我的了，你还要怎么样子你了？哎呀，别跟他打了，那你跟他打干嘛？不打了呀，这三把直接掉大分呀，140分。辛辛苦苦上的分，两个小时没了。啊，对，我很，对，没有两个小时啊，就一个小时啊，就一个小时就没了。一个小时，就不到一个小时啊，我给我打的，我真的。没法跟我来呀，你干啥呢四号你演呢？没有，我想去车库拿车的，我操，我也来了一车啊，车库拿车的有点多。对啊，要不要我就决定了，我不上分了，我那么厉害就不上了。不是这俩挺般配的，上呀，那个我也不上一号和第二号，走不走啊？走，我去开辆吉普过来。不走、啊，去哪里呀、啊？搜一下再去啊。慢了，已经慢了，去龙狮城慢了，去冰雪也慢了。没必要去了，我不去了。不去加淘汰分 ，nice， 死不了就没死就加淘汰分，那死了就没加了。不，你在第几啊？三号，你定位在哪里？我定位。啊四川第几啊？榜一啊！
在榜一吗？刚刚那个暴走也是榜一，他是新疆榜一。没有，还没上啊。以前是。现在你不是有5100多了吗？大慢慢上。大哥。大哥。我要上江苏榜一了。大哥，嗯。咋了？没事。神经病啊！叫我们，是叫我们。都叫大哥的，但是感觉你好像能比我小一点。啊？你怎么知道？听这声音就很年轻。那我现在多大？我估计你们都比我小吧，因为是。可能只有我比你小，他们肯定比你大。不然跟你同岁。对。哥，他想喊我来着。我05的。嗯，比我小4岁。好，这有个三级。我这里有物资。OK OK。谢谢迪仔的蓝水晶卡，谢谢。不是这个一号搭了他的话，我再去搭有点不太好啊。昨天。那个中午到下午都老开心了，到晚上都一直是开心的，然后直到掉了100多分，直到了一个小时，对，直到那一个小时，我真的给我气哭了。我跟你讲，不管什么模式，周末必掉大分，真的，说实话，这是真的，周末是每个模式最不好打的时候。给我气的真哭了，我感觉他好，他根本就不，我跟你讲，就我们也不怂，你知道吗？就是，前期杀一杀，然后看到人站那什么也杀，但是他那种太气人了，然后还在那笑着说，你知道吗？他在那笑着就让我心里特别委屈。他居然还笑你，太过分了。对，他就是在那笑，你知道吗？这大哥玩儿真开心，气人了。三号是挂逼。那你掉了一把分就应该跑的，不，他玩儿。对呀、啊，掉一把分就应该跑的。我不管我装满什么，我掉一把分我直接走，话都不说。我接个电话啊、哦。啊。我操！我声音听得出来我很小吗？不应该。他还是第一个听出来的，我操！什么？我说他是第一个听出来。那听你这声音就很稚嫩。什么是稚的？稚嫩。稚嫩什么意思？哦，我懂了，幼稚的稚是吧？对呀、啊，就很嫩啊。是吗？不用猜呀、啊，直接就能听出来。那很多都以为我21、22。哎，你看我的声音就比较浑厚啊，一听就听着像个30-40的。声音多大？40多。你40多了？对，我40多了。真的啊？真的，我都能当你输了都。我都能当你，你懂的。我爸一样年龄啊，我操。嗯。为什么这年龄还打得行？宝刀未老。老当益壮，六啊！是不是以前就开始玩 CS 啊这种游戏？那必须的。哎，阿森山上有人，前方有危险！哎呦，我他妈几秒，操！有车吗？上去给他干了。有，那个吉普装该干了，干死了。来了。啥来了？打完电话了。我操！我发现吐血了。我发现打这个游戏，我连社交都没有了。是吗？啊？什么交？为什么？社交。啊？来车，有车。压下去，还有一个，这个前方有危险。
有标点了，厕所那块二层楼，二层楼有雷，丢雷，听到了，别上，你丢吧，别上别上，我扔雷了，别丢一楼就行，不能不能，哎，我来吧，炸残了估计，没丢吧，楼梯口死了没丢了，死了，对，死了。我拿着个迷你点了两枪，那个人就死掉。你好棒啊！嘿嘿。哎，我操！我操哎，这给我抢高了！我都听到了那个，哎哎，这边有一个，我要啊冲啊冲！哎，不好意思，我见到了。我又回来了，没事没事，你们打你们打，我根本就不在乎那个。是吗？那你真棒。我现在哎有 M 有 M 四吗？是干？你在哪里找的呀？找的？你这小姐哪里找的？昨天我招募你知道吧？然后大哥就进来了，然后哎呦他没有嫌弃我很菜。然后就那个什么，是那个什么，带我玩儿。哦。那运气可真好呀。我跟你讲，就那两，就你知道我昨天为什么跟他们打吗？是因为没有队伍去要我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只会看那个 KD 啊，淘汰分啊。那人家真正想上分，不行啊！他是怎么看到我的？需要女的，你知道吧？对呀、啊。然后大哥牛逼啊！大哥牛逼，大哥，大哥肯定要女的，因为大哥太牛逼了，是吧？然后那个啥，然后你听我说，然后我们有之前我刚枪嘛，然后有那朋友，然后我说今天我说我们那个前期刚一点，后期狗一点，行不行啊？我说那个。因为他们也不菜，你知道吗？都不菜，就是特意演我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说咱们上个十一星，我说我就睡觉了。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换位置。你说啥？然后呢？接着说。然后完了，他就说好。然后有一个就是很真心的想帮我上分，说那个啥，就我们就是也不狗，然后就是刚，但是有战术性的那种刚，要有团队意识。另一个就不管不顾，哇操，无限干，白给我，哎，我不想说他了。招募，我跟你讲，我只进性比我高的队伍。为什么和他要做我们？我低的，因为我话少。就是他们俩话都挺多的，因为就是比较投机。我也有对象嘛，然后。他也不跟我玩，然后我还嫌弃他。这个车应该被人拿了。他是不是菜？嗯，对，他菜。四号。四号也菜，为什么会是你对象啊？你现实的。也是游戏。四号也说我插不上嘴。哎，等会儿，那给你。哎，这有个烟火，把它接上。走。你看，一号听着他有对象了，他就不和他说话。人家都说这个游戏吧，除非你这个女的打的是真的牛逼，然后或者是那种什么声音好听啊，然后就你懂吗？声音好听，声音好听没用。那不对呀、啊，我进过好多招募队，就是一个那个数据很牛逼的一个男的，带着一个数据啊。很不好的女的呀，经常看到，就是那种的吗？可能是大老板呗。不是大老板，那是对象都能看出来。他是头拼断了。除非你有人带，
要是你要是进组队大厅的话，你要想那个啥。一般女的都肯定是被踢的，除非说。啊，对，因为是真正上分的人，真正上分的人他是不会，对，是不可能跟我打。但是昨天大哥就带我打了，我太开心了。所以吃鸡了吗？大哥带你打。然后你知道吗？好不容易抱上一条大腿，就不撒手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微信加上了呀。然后他说今天他说那啥说啊我今天什么10:30打，我9:30我就醒了，然后我就干嘛，我就发信息，然后后来他说10:30打，他真的10:30上了，但是没有回我信息，对，没有回我信息，然后我也没有上游戏，你知道，我就之前上游戏咋不回到消息啊。然后我就抱住大腿放手，他俩挺投机啊。我们居然来上顶了，大哥比较高冷。哎呦，等一下，谁念到我了？你叫什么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吗？小包仔。哦、小包仔。对。哎、哦，大哥怎么不说话了？大哥。没有，大哥在安静的听你说啊。大哥安静听你说。哎。你又干啥去了？打联兽去吗？你自己一个人去打，被咬了就完了。为什么不接啊？是不是个蹦蹦的声音？蹦了。今年两个18还没发，对呀、啊，还没发呢。我要努力变强。这俩听到，这俩听真的挺适合的。就是，这俩都挺能聊的。我之前女的嘛，变成女的，然后之前是女的，然后进队伍，人家都不跟我打，而我换成男的，好像人家更不跟我打，因为我是小学生，我看。哎，你们听他这个声音是不是像小学生？像不像？还行呗，主要是啊，我一般你是女的还是小学生，我一听就听得出来。我昨天那个什么之前是不是那个啥，就是你也以为我是小学生对不？之前我们昨天，对啊，你不是我昨天不是进你们队伍吗？你们自己说的，我们是小学生车队。车队对，因为只有现在只有小学生跟我玩了。真的。我跟你讲，二号，你可以去当主播，你可以想爬爬的。你话真那么多。啊、这不是贬义啊，是在夸你。你可以去当主播。嗯。我他的话多的就像个小学生。然后还挣了好几百元子呢。那直播间就几个人哈，然后但是趴到了一个野生大哥，然后那时候玩那个追猎嘛，刚出来嘛，然后我一紧张就呼吸特别严重，你懂吗？就是你懂吗？就呼吸紧促，然后就很导致很紧张，然后我就打追猎，然后完以后就被别人那个追着打嘛，然后我就很紧张，然后队友都没了，就等着我救命呢，然后我就很紧张的打，然后给他们打死，然后正好蹲到一个大哥，然后我就看一眼那啥，那大哥给我刷礼物，然后但是谢谢微微送的2年半卡，谢谢。没有人，因为我不发作品，我就没事在那播着玩。可以啊。你确实可以去当主播，你这个太能聊了，你把我们的话都聊完了，你一个人能把4个人的话都聊完了。你是陪玩吗，姐姐？我干过陪玩，干过19天陪玩。你接着干去吧，你拿我去的服务呗，哎。
那个我在 EST 然后干过，然后完那老板有一个就是他们那个大老板嘛，然后就是一直都没选到我，然后他好像跟所有女朋友打过，后来有一天他打过，然后完以后，然后我就在那叭叭叭叭，但是我打架的时候从来不说话的。哎，真棒啊。然后他就说你真能叭叭呀，这一净听你叭叭，这一集你嘴就没停过。对，昨天你知道吗？昨天那个大哥也是不说话的那种，然后我们三个两个小学生加上我，然后我就一直在那叭叭叭叭叭一直在说话。然后那个大老板呢？他从此之后是不是再也没点过你了？没有，那老板点过我，点过我一次，以后又点了两三次好像，然后我就不干了。啊，就不干了。为什么不干了？是挣不到钱吗？因为那啥呀，能挣到钱，我好像那个。一天能挣个五六百呢，我靠，这么多呢！我哟，比我一天都多。真的，但是我接单的时间呢，一般都接那种什么双排的，就是那老板就给我打唠嗑，就听着你爸爸，啊、对，就给我打唠嗑，就跟你开车，就跟你唠嗑，嗯，开车没开车，很少遇见能开车的。啊、不给你开车、哎、前方有危险，这边有车，出来了吗？不知道，上山了。没事，他要瞄我们，我感觉小心点，小心这里。前方有危险。你会唱歌吗？会，我叫他分点给 我唱过一首歌。那不能不能。那老板送我，哎，这边有楼，前方有危险。楼顶。不用管那里，不用管那里，有钱的。好，我不跟他对，你们对。他被抽了。可以。下边有人。哇，这平房都来人了，我靠。对啊，我说了那块有一条龙，然后。楼顶有三个，他那你这个位置拉进来，哎，我没办法。我的左手边。这楼顶这个有点猛啊。这对，确实很。别拜托。嗯嗯嗯。他妈的，才三 KD，我就吃点东西，你们先玩。我也溜了。你看他们都跑了，哥，我是把他们弄跑了吗？不知道啊，咱们再招募吧。好，全跑了。我刚才那楼顶那狗杂，他位置好，他枪好。嗯，没干过他也正常。平房有人了，我应该翻到下面，翻到外面去打他的。我那个位置打翻不太好操作。他 KD 看一看 ，KD 七点多呢。
上网没加分，上网上网加了零分。打吗？对不对？打。OK。哎，我这个人太弱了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你们是上分吗？文件吗？要上分啊。你要钢枪吗？我都行，我打自闭了，妈的，妈的干不过了，干不过了就战术性钢枪。没有，我这一直在打小局，我他妈的队友总是不鸡巴跟你跳，死了以后不往回飞。是，对吧？妈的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哎，你这匹的是成鱼钢枪啊？我是匹的成鱼钢枪吗？匹配的不是只有跟队友有关系吗？还跟航天有关系吗？啊，对，这只跟队友有关，航天跟那个鱼的没啥。但是我今天选的是开盘，好久没开了，开个盘吧，可以了。对，哦，王哥直接成功登上，现在这么厉害。我这分数低，两星，你们这我还有十个星的，直接掉了，我操！来。有一堆啊，跟我们一样的想法。我看见了，那个他在上面呢。那个那没车呀，没车。那块前方有危险。左边有。这块前方有危险。那块吉普有人开了。妈的 ，S 城碎了，死两个人。那捡枪，捡枪！他想拿那个吉普，他想拿那个吉普。掉。拿小牌往我留个房子。两队在那儿，有队在那儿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有派车跑呢，上个会场呢。咱们来把枪啊哈。这太难了呀，这小子。只有喷子要吗？右边车也被开走了。可以啊。完了呀，现在车都被开走了。车都被开走了，然后前面还有一队。去靶场说吧。S 城还有一队人呢，小心啊！去靶场吧。嗯，好，那我回来了。该差点就扫下一个，要是一把 AK 就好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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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嗯，防空洞里。洞里溜一圈，大哥，你扣分了吗？刚才没扣分，没加分，就
零分呗。对对对，零分。我也是零分。就我这里有物资。没扣就是赚。这里一个分都不加。都是零分，他我看他们都是零分。大哥，你要是有压力你就跟我说哈，你要上分有压力、啊、你一定跟我说啊、哦。哪来的压力、啊？你是他点的陪玩吗？没有。像吗，兄弟们，像不像？像，真像啊！他这样说话，我觉得挺像。哎呀，好呀。没有，大哥带我的，大哥带我的，带我的。我这边那老厉害了他。寻思这是大哥点的配方呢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有压力跟我说，但你别删我好友啊。不会啊，没有压力。那就行。别删，删了我又得哭了。啊？得删好友还得哭？只是一看，对，哎，5900分是多少星啊？17星。七星。你怎么算的7星？5900分怎么？不对，七星，数学鬼才。我刚想着4200分是王牌，5700分是。17星。快计算机拿出来算一下。4200王牌，5700，8+9，17呀。17呀，你笨死。马上这边18了，5989分。我看他打完一把才加几分，我操。真他妈战士。国服最强暴击大师，我曾经的队友妈的不跟我玩了，妈的为啥人家变得这么厉害？练你呗，大哥，你那有个人，看我的眼神是不是挺好用的？是挺好用的。让你上号就给他删了，让他哭。哎，他那个极限追猎是不是跟咱们这种、这个、就是经典排名都是一样的呀、啊？国服我不太懂。不一样，他那个就是那个啥，加分也不多，其实。加几个猛男，加了呀。杀人好杀一点嘛。猛男也加了呀。杀人。杀好杀一点，那 KD 高一点嘛，但他淘汰分不会高。我看他那个5900分的话，他要是跟这种经典分不一样，好像是不一样。因为我看现在，全国排名现在要怎么看了？我都不会点了，他妈的，不像以前的吗？哎。这里面有一队的，对 ，OK 啊，绕着走。前面有个龙兽。不去了，我们先去龙狮城，先去捡个卡。Okay.做的还是不真实，为啥这个怪兽创不到？你加速，我有油。我也一桶。这红大旗子给我们炸了吧！我操！这不会吧？没那么倒霉吧？我也在想这个。咱们到右边先拿卡呗。左边。现在比原先前面有人，我操！右边拿，右边。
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这里塔可以，塔是有。不用卡了，哥，来来，开车进去。有卡了 ，OK， 哥，开车上去吗？直接横倒黄龙，有卡了。谢谢三百星，谢谢三百星的水星大飞机，谢谢。谢谢三百星的水星飞机。没来人了，他丢雷了。二楼被伤，我丢雷。中楼有人啊，中楼有人。操，这跳下来了。人头还被抢了，我终于。哇！死了死了，你不死了。正好在楼顶、啊、着了，压过来了，你得让我翻进去。这逼盯着我打呢，怎么就很烦？翻都还没翻进去呢，我操！大哥去哪里？我们去宿舍楼吧。好。妈呀，打的人！好多人，我没了，等等我落这个房子。哎呦，我也没了。人好多啊，这块儿。哦，他全部你，我操！啊！
你们俩加油吧，好兄弟们，我们先退了。OK， 拜拜拜拜。来招募一下吧。大哥，咋的了？我操，无情。没有药包。再给你打一把，再给你打一把，还是这么拉垮，我都帮你。哎。扣了18分，35减1，18的，等于多少？17吗？啊，今日上分17分。嗯嗯谢谢浪子河，谢谢浪子河的烟花大飞机，谢谢。不卖猪肉。有卖吗？哎，他没说话，他走了。有卖吗？有卖吗？有打吗？不打吗 ？OK 啊，再等一个。OK。我卖，我卖。有卖啊 ，OK 啊。这是个猛男呀，这是个。哎，掉了50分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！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天天问多少钱一斤，多少钱一斤又不买。哎，我蓝手。你们要打龙狮城吗？还是都可以？要打龙狮城，这飞不到。都可以啊。昨天掉200大分，给我整无语了。随便打了现在。我操！看到没有？掉了我一把大分，刚刚掉了50分。嗯。掉200，我昨天加起来70多好像。那我刚刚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能够要了73分，把大分了差不多。73，那73分不掉，我现在都已经稳战神了，昨天都可以稳的，非得去钢枪。拿车去吧。OK。妹妹掉分了，话都变少了。噔噔噔噔噔。嗯哼哼哼哼。哦，谢谢谢谢300金，谢谢300金的。20年级蓝水晶卡，谢谢。
哦，右边两队拿车的，他们应该是阿成拿的。对，有一队要留下来的，他们两队都要拿车，我们去拿前面。没车，前方有危险。拿起来了，我前面有辆摩托，那队人开车出来了，打，我操，三蹦子，好了，队友，我可以接一个。你开，不用不用，我们先拿枪，先拿枪，先拿枪，不急着走。我要接一个吗？直接我们，你接他吧。后面有班，你，我迷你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捡把枪，没位置。那你坐坐我车，再也拿不了枪了。哦，有点暗啊，那边。过来就干他妈的！谢谢闪闪，谢谢闪闪的烟花飞机，谢谢辣子河的烟花飞机。大金，谢谢谢。往右边去，去蓝点那边，左边有人比较快。嗯，先把这个山路走了。应该最快来的。就给扔进去了。哟，哎呦，上面都有人，这么快，我操！他们这么快的是 S 城拉车的，应该是。上去了。我这里有物资。屁股后面二号来了一个，进来了，两个人夹着打了。嗯嗯嗯，你找地方待着吧，你找地方待着。嗯，你找打了，你找个野点。嗯，找一个。有人开龙啊，不知道停哪里了，不知道在哪个楼顶。钟楼上面有人，你在哪打？
前方有危险。这能救，这能救。哇，这个老六。敌人应该有两个。老一，这是我左边房顶的，这是。我有一个。上面有人吗？我这里有物资。假二层的天哪！来了。打两个。咱们去洋房搜一下吧，等他们。好。或者你们打完，我们也可以过去。打了差不多的话。哎呀，我操！这都能爆头。我操！后面又来。这都被爆头了，说过。到这个楼，这个楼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吓死我了！我正干拉呢，然后他从窗户出。我刚想说，那个房子好像被搜过，头盔都被我干红了。他好反应快呀，真的，要不又没了。谁？你没有吗？你没枪吗？我有了，你有 AK 吗？打762吗？有人，我操！这我给你吧 ，M4给你吧。我没 AK， 来，飞机，飞机。对了，落这边了。好六啊，两个人在上面，我怎么打雷都没有。哎，有 AK 了。来那个位置下去，我想着一枪就能给他打到的。我操，他结果给我爆了两枪头。那个车会有车吗？真正的爆两枪头了，头盔直接打红了。就是、咱们后面那个称呼，不知道，我们可以过去看一下。对你带上我，然后咱俩去看一下那有没有车。Okay. 然后把我大哥接上。你要急救包吗？不要不要。这楼上有雷，有烟。我来捡。你们有车吗？我们有狮子。我们找一下车。我们去找一下车，等一下。OK 啊，你们去那个前面那个那边。前方有危险。嗯，对对对。有车有车。有轿子有轿子。给你带个三杯镜。
四号那边怎么样？他死完没？一个队来忙我。我操！你能跑吗？能跑就走。跑不了，我在主楼四个忙我。那看你操作了。看你操作，一雷四杀。哦、哇，没办法呀！我靠，那个威猛先生又回来了。那不要分的，真牛逼！不要分了，那个、随便干。三倍镜，三倍镜，地上。等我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还能飞过去你们那。OK 啊，来嘛来嘛，我们去宿舍楼再搜一下。我基本已经搜的差不多了。掉针，感觉有人。有车，有车。下车的。就两下车可以打他呀。那摇回去嘛，摇回去也可以。啊，小心！这拉不下去。就两三个了，有人打，另外一队，加油！嗯，这是他队友吧？哦，那真另外一队。等一下再来舔这个包吧。我没子弹了，直接没对，直接没对，那谁没子弹的？我操，我也没啥子弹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给你们分，来。你分他就行了，我还有两梭子。来，五点五六。要7.62 不 OK， 不用不用不用，没那个枪。那不有个 AK 吗？我可以分你点。我这里有物资。这楼上一把死杆。你多吗？不多的话，我就拿这个枪。你死杆有，我有子弹。不是，762，你多吗？你要是多的话，我就放 AK。嗯，不太多，60。那算了，我用这个冲锋，不用冲锋。M4 要不要啊？这里有吧？我这里有物资，里面还有子弹呢。要急救包吗？我有很多。要，我就武功才刚落上来，多屌！哦，我也可以分你装备，等一下分你。这小姐姐上大分的鸟，我丢一这里吧，很积极。他四号，真要。五六咱要吗？有上大分的潜质。嗯，五六，我给你丢点。不用100发，我给你丢50。只要锄头挥得好，还用挥吗？就目前这个局势，我操！我发现我都不用挥了。你现在多少发？你100发，你分我50，你没了吗？我操！我都有点，我是150，不太想和他讲话了，我怕他越陷越深。我有很多，你们要吗？我还有762子弹。不要，带你拿那个车吧，我们的车不拿了吗？现在两，哎呀，还有没有车啊？我现在200发了，我操！你去把那个车拿了。前方有危险。那边还有个车吗？这吉普。OK， 轿子全轮爆了。嗯。哎，来，准备找人打去。你来，你快来。什么叫做盲目自信？四号一级套呢？我很自信的，好吗？
然后我们去把那个包给舔了，他们应该走了，你想想。嗯，去掉看一下。他会不会含泪舔他队友包啊？那不是他队友。不是他队友。我有三颗烟，封个烟舔吗？嗯，可以。我这里两个包。很肥， okay. 一下就好起来了。哇，好肥啦，好肥，好肥。好肥。肥能打了，能打了。三头二甲了都。那我油给你们带一桶吧。油给你们带了两桶。你们车怎么样？你们加一桶去。空投就爱。前方有危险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来来来来，上车。来车了，打我了！牛逼！我这个，你他妈皮！山上有枪声了，刚才都打不住。对，山上有枪声。就刚我们打下那个楼，等你们舔完，我们回过去看一下吧。这台山上可以打。六倍券啊，队友。有人打我们车，六倍券给你，大哥，你等会儿把三倍给我。我有六倍券。我有。等你们有了吗？我来了，我去踩山顶，走去搞他，搞那一堆，我踩山顶帮你们叫，可以打。搞我们在哪个位置？我该拿我们的那房区，看见没？房顶，啊、房顶就有人的。你们要不拉后面那个坡？前方有危险，可以把房顶赶下来。等一下，前方有危险，大房房顶是吧 ？OK 啊。对，你们去拉那个坡，我去拉吧，我一个人，我去拉吧。那你一个人去拉吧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还在那位置。这只是一个棒吧？打我了，可能人不多。哦，对。我这能给我少一个轮胎掉，我操，至少两个轮胎掉。下去了吗？不知道啊，我打了他两枪头，我看不到。下来了，在一楼，下二楼了。甲车库也有一个，对，我看到了。甲车库那个岛可以啊。OK， 来上车。走，来了。很残，前方有危险。谁撞？来了。我有火，你别丢。假设这还有，你们直接把厨房楼抓了。有雷啊！我操，他有自由器。楼上的跳了吗？没有。别丢了，别往楼上丢了。你别急啊，是啊。扔雷，哥。抓到了。哎。不找。可以。卡车库楼顶。更楼顶。卡车库几个？一个吗？楼上自救起来了。我操。有一个在一楼冲着那里，倒，楼顶阳台吗？阳台，听到了，嗯，没了吗？看到没？哇，他们都有自由器，我靠！哎，我刚打那个，我没给他连打带补了，这就起来了。打工了，我给。那你倒是掉别的轮胎，我靠，掉这个轮胎。哎，包在哪儿呢？
标记了击败敌人的箱子。捡到了，捡到了，走走走走。别走了。行，我搁这里等你们一下吧。血坑，三反的圈，重标，要不要去？得给他撞了。山上拉过去的。等你们打。三十个人啊，这个圈。人不少啊，完了，有点去占了，有点自恋哦。那他十几星能不自恋吗？走，从右边拉吧，右边拉、我们先不打山上吧，先不打山上，打，不，先不打那防区，我们去山上，我们去蓝点这个山，先把这个山给占了。有人吗？看看。有人吗？没看到，没有，我瞅防区，有人啊，有一个，看到了，看起来人不是很多，想撞了，看能不能给他抽一个，先找个机会，我拉反坡，先给看能不能对一下，对的，那一楼完了，他在外面干拉呀，四号你能打吗？看不见，我没看见，我瞎，我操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哦，那里有棵树挡着我。哇，他那有防区后面有前方有危险，防区后面有人顶了。哎，有人去撞他，不管了。他房顶有一个。后面有条龙，前方有危险。听到吗？在这儿，他标记了一处地点，龙过来了。看到了，四个人过来，直接给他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快走，别过去了，劈烟回去了。能标点吗？来了。能标点吗？打不了，后面那个打不了。前方有危险。打前面的。打不了。这。黄区要打架，等他倒了，我们再去劝。外围。快走，后面要打我们的，顶了。点满了，叫人了，打架了，没时间管我们，忙了。死完一队啊，丢人了他。二楼我扔雷。后面有人莽了。后面有雷。前方有危险。不要点后面围墙，少近点。我他们丢了，前方有危险，小心点，把楼上满了。我没想来着，看一下外面再救没？他们很难受，他们被取了，被山上打了。动车了，走了。哎，全中心了我们。我操！打满了队友。马爆开了，一条龙。来车了。走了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建筑山上可以抽吧，抽吧，
看看能不能抽山上的了。嗯，掉一个。剩一个了。子弹呢？这有的是吧？嗯，这九位，别走了，别走了，别走，打一阵。老打我，我操！真无语，不知道哪老点我。嗯。哇，还在点。感觉这妹妹声音和昨天不一样呢。好，第五个给你试一下。开车后面。往下拉的最后没人了，耶你死了，最后几个应该都在反坡了，都在反坡吗？还在打，直接开，直接过去拉英国，他拉了，要不要直接开着过去撵了下他。还有一个呢，我这边打完了，没了，最后一个人了，别溜了，来上车，别被溜了，别被溜了，逼回来，嗯，给吃吃把死鸡，我哇，我爸杀了多，我爸刷了多少伤害，妈，这帮人，嗷的被我秒，我都没对，我操，这些人对枪是真的，前方有危险，我要看一下，我看一眼，我看一眼，那我来看一眼。这小老六没有，车上也没坐着，会不会在车斗里啊？真的，我操，不知道啊。书号有没有啊？这个车上也没有，看到他了。啊，前方有危险，我刚看到、啊、他怎么爬过去的呀？不知道。牛啊牛啊牛啊，好 K 呀、啊、我操，我好 K， 看到没有？对，我这八个人头2000伤害怎么打出来的？我一千，我看到他49分，我就心疼。我操！我看到我昨天他70分，我就震死了。我昨天本来连击连的好好的，闭眼了200，哎，心态。我闭眼了3把，我一个小时掉了130分。我要一个小时掉你这个分，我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我加油，特种兵，铁血打工仔呢？可以可以，去一边找个龙市场先打，不想找车。死的真难受，真冤。这个航线退吧，重新点一下。嗯，退吧。OK。
吧。我操！我后面的数据老好看，哎呀，一早上又带老板又熬掉。妹妹上分了，纯经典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妹妹上分过后，加油，特种兵！话又变多了。噔噔噔噔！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我需要武器。是吧？是有点鱼鱼的。点外卖啊！一款都不加分。这把可以不？上把可以不？可以可以。前方有危险！这个、我们上一把是不是？前方有危险！今天吃什么？今天还是吃炒饭、啊。炒饭炒饭。去跳外面三房哈，那个三号跟你跳，我不能跳，我跳伞卡伞，我刚才就是因为我卡伞死了，我不想把你们害死。最近老卡伞。他在天上飞起来卡伞，人多的时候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飞请准备。然后他给我飘外面，对啊，他一直不给你飘下去，我靠，搞得哪里都是人，你知道吗？他就一直卡，他是点个外卖配送费八块多了，摸了一张卡死了，我差一点，喵的，游戏问题吧，好像把多子弹的，我就捡不到他，好像每个人都会这样，然后我捡到那张卡和不捡到那张，天哪，我操，没什么区别，49分跟53分的区别而已，多少了，少扣了4分，满足了。这配送费都快赶上炒饭的价格了，没有航线又直接落龙之村了。对，啊，又不知道落了，哎，下去就是乱打。这把不会卡闪，因为这个航线就在他那附近。没有。